恁家冰箱里有没有异味儿？俺家冰箱之前也有，但是现在没有了啊。因为啥呢？因为我买了这个蔬果园的冰箱除味剂，现在给它放到这冰箱里边，我打开冰箱都能闻到那股淡淡的橙子味儿，它是橙子的。然后你看，它还这种小盒摘的，放到这不占地方，味道也好闻。你平时打扫个这冰箱里边味儿大的很，是不是都上头，都不想站着？但是现在不会，俺这里边都好闻的很。你这生菜呀，生饭呀，该我这无骨鸡爪里边还有大蒜，然后你给它放到这里边，它都会把这些异味稀释到它这盒子里。看一下它这个里边，这边是除味凝珠，这边是海藻胶，然后呢，人家这个盒子它还是食品级的，这样直接往这一放。冰箱一关，里边都没有味道了啊！等你下次打开冰箱之后，里边就是一股橙子味儿，都没有其他的异味儿、难闻的味儿。